如果说假如哈，你实在是不知道那个公式如何下的话，你可以先归纳。那归纳把需要的资料变出来，它就会可以让你变出你要的结果。所以它的结果应该是，它其实就是什么？公式一律是 J1，然后第一个一定是从第一个字取三个字。所以这个 mid 哈，它的第一个跟第三个的公式哈，一律不会变，会变的是这个。可能第一次是一，那下一个变四。再加三就变成七，再加三就变成十，以此类推。所以理论上我们可以归纳出来哦，那就是加上三的，是吧？三的倍数嘛。那三怎么样每一次都加一倍哈？其实你可以再利用什么呢？利用这个地方我们之前有讲过，你可以用 colon。这个 colon 刚刚用过了，所以你用 colon 这个函数。那 colon 的话呢，它在这个地方哦，就是1到8，对不对哈？可是我要的是什么？再把它配合什么？如果我把它乘以多少？乘以三的话，那不是什么？乘以三，那不就是三的一倍？那三的几倍呢？三的有没有？三的8倍等于24啊，对不对哈？但是哦，特别注意哦，你第一次不要加。第一次不要加的话呢，那变成你必须要再第一，因为什么第一次不要？因为第一次是。那个人之初的，对吗？从一开始嘛，他从三开始不对啊，所以理论上应该是把第一次减掉。那第一次怎么减掉？就 colon 减一不就好了？colon 减一，然后先刮胡之后再乘以三，有没有？这个指的是哦，你要加三的几倍了，打勾有没有？所以哦，三第一次不要加，第二次加三，第三次第一次不加哦，第二次加三再加。三的2倍，三的3倍，那这样不就有了？可是初始是一嘛，所以记得哈、哦，把一加回来，加一就好了，有没有？从一开始嘛，所以这样的话就变一，然后后面应该是147，有没有？每个都再加一，那就是符合我们刚刚要的那个公式了嘛。所以我们把这个公式怎么样，再剪下来，放在哪里呢？放在那个 mid 的这个参数里面就可以了。那刚刚不是 J1。然后这边是三个字，把公式贴到中间这里就好。不过可能要注意一点，因为我们等下向右拉，对不对哈？那这个这个 J1 的话哈，它会 J 会变成会加一栏，J 会变 K，所以记得哈，理论上应该这个地方加个钱的符号。但是等一下还会向下，所以呢，干脆把两个都锁，这样比较一劳永逸。好，那这样的话记得哦，先用 colon 乘三。好，你们要记得这个要先减掉一，再乘三，再加一，那你会发现一有没有就 OK 了。哦，这个可能其实没有太复杂吧，可以理解这个道理吧。好，按确定我给各位看一下哈，然后再来就是人之初性本善，有没有信箱？OK 了。哦，但是呢，如果你向下填满会怎么样？还是人之初性本善。再下来呢？还是人之初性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理论上哈，我把它再倒车回去给各位看一下，为什么向下不 OK 哦？我倒车哈，倒到这里了，原来这里有没有？因为呢，如果你这边公式过来之后向下哦，它其实下一列它还是1470，还是一样，所以抓的位置都一样。所以呢，理论上我们应该怎么样啊？下一列的时候让它加上24。有没有？因为，从总共8个栏位嘛，有没有？8个栏位这边1到8，对不对？那每一个栏位几个字？乘上三嘛，所以总共24个字。所以理论上哦，下一个这边应该是一再加上24，应该是这边应该要变25才对。然后再下一次的话呢，再加上24，所以应该是49，对哈？然后再往前再加三加三加，一直往下加，可是问题来了，那我要怎么样可以让它向右 OK，向下也 OK？那向下的话，基本上最重要就是那个什么，向下是哪一个会变动？row 嘛，还记得吧？ROW。那当然了，它这个 ROW 第一次是1嘛，第二次是2。可是我希望怎么样？当它在第二列的时候呢，帮我加上24的1倍，再下一个的话加上24的2倍，以此类推。所以哦，
这个主要关键在这个倍数啦。OK， 啊，倍数其实可以用弱来决定，所以哦，这个要怎么样哦？所以哦，后面就有点稍微小复杂了，就是后面再加上什么？加上 rho R W 对不对哈？乘上多少呢？乘上24的几倍，加上那所以呢哈？如果假设你现在打勾的话了，它应该会变成25。向右的话呢，25，然后再加3，加3，然后向下的话呢，有没有？哎，就是再加24。可是问题，你说，哎，老师不对啊，我第一列应该是不要加24，所以怎么办呢？你可以把 row 怎么样，先减掉1，就是第一列不要。OK， 啊，记得一定要先刮胡。OK， 好，然后再乘上多少？24。OK， 为什么24啦？8324嘛，每总共呢就是24个字哈、哦，打勾，然后向右，再向下，有没有？然后再向下，哎，你会发现呢、哦，他就乖乖的帮我把什么后面的那个第几个字的数字呢，帮我带出来了，看得出来意思吧哈、哦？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应该 OK 了啦。所以最关键，如果你这个可以跑出来，那再来你只需要怎么样？把这个公式减下来，好，这个叫不包含等号。减下之后的话呢，再放到 meet 里面，贴到 meet 里面的中间这个哪一个字开始？那一定要是 J， 这个是 J1， 好，记得这个地方 J1 按 F4， 前后加前的符号，或者你自己在前后打前的符号，因为要锁住固定这个储存格。然后呢，每三个字 ，OK， 哎，这样就完成了。所以哦，最后完成的结果就长这样了。OK 哈，然后公式在这里了，嗯，所以这个哦，待会我会把这个画面补充在云端白板上面哈，然后按确定，看一下结果 OK， 然后向右，哎嘛，再向下，那当然你可以往下拉多一点，因为呢它会跑到这边有没有？以勉励有没有？最后以勉励，最后当然这样应该看起来应该 OK 的，那就可以很快的哈、哦，可以帮我们把那个人这个三字经全部都切割完毕了。OK， 好，那请各位哈、哦、试试看这个部分哈、哦。那来画面呢再还给各位一下、哦、啊，关键其实就是这个公式了。哦，这边这个公式，好了，画面还给各位一下哦。直接看云端108九九秒下方哈、哦，那我有把那个刚刚的画面截图，你们可以参考那个云端白板上面的公式哈、哦。那如果你懂得 Karen 跟 Rho 加 Mid 的话，其实你会发现很快，向下向右向下就 OK 了。那当然了，顺便哈、哦、考各位一下啦，如果可以的话，你可以假设啦，突然回就是转换，突然不想说一次八个栏位，如果我只要五个栏位的话。哎，五个栏位哦，不是八个栏位哦。那在这个时候，当然，如果你假设哦，你土法炼钢的人，你真的会昏倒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才刚做好，突然你的老板又突然就改变心意，说，哎，我不要八个栏位，我要五个栏位。哦，那如果五个栏位可不可以一样嘛？你就看跟入规则写出来之后放在 meet， 其实也是一样，可以把最后的结果给做出来，很快就可以自动帮你把资料带出来了。哦。哎，这个部分的话，请各位试看啊。另外的话哦，如果你想说，老师，那我可不可以用 VBA？ 像今天那个刚刚做的那个什么，哎，九准法表，如果用这个类似九准法表的方式，可不可以把资料带过来，然后自动也是帮我一个一个的帮我放在指定的位置里面？哎，当然可以啊，只是说要怎么写，所以也是需要有个 for I for J 的哦。OK。那细部的部分呢、哦，请各位就是试着完成。那今天的作业哈、哦，基本上练习的作业结果啦，请各位就是把那个九九乘法表的变化题哈、哦，跟三字经，把它存在同一个档，或者你可以把它另存新档一下。那另存新档哈、哦，你的档名呢，也许就可以把它改成叫做什么九九乘法表，VBA 啊、哦，然后。与三字经好了，如果你那个档名你改一下，就是九九乘法表 VBA 与三字经，那再来的话，今天那个作业部分呢，我有开一个 portal 了，所以如果你假设做完的同学你可以把它存档，然后放在
那个 portal 里面就完成今天的作业练习了。OK， 试试看哦。